得啦，一日之計在於佢。用杯 espresso 嘛。咦，南華早噃喎。要 keep in touch， 語言唔係問題。我爹哋成世人都睇佢，睇咗一半世人，有佢一半咁威，我都掂啦。<笑>我份工同呢個 apartment 都係佢幫我揾嘅啫。邊個幫你揾喎？Powerful information at hand daily. The South China Morning Post。 共同的努力下，中国和全世界将会迈进更繁。我突然有个会要开，俾我同佢讲，爸爸应承你揾多啲时间陪你玩啊！佢瞓咗，佢今日情绪稳定。冇过几日啲时间会松啲。你个女系需要个爸爸噶。我哋个会好紧要。 为你做的必定要出色。数码通，有冇谂过自己屋企楼下系咁靓嘅高尔夫球场，仲可以享受呢个五星级嘅会所设施？深圳国都高尔夫花园通通俾到你。喺深圳一线市中心香蜜湖高尔夫球场旁边，咁靓嘅豪宅，原定每尺800蚊。 现跟随香港楼市减价30%，特惠560蚊尺起，只限现楼单位68个，先到先得。展销会旺角雅兰酒店6楼，销售策划广豪地产。做嘢做到 pair pair 敷，虎标驱风油一茶真系 cool。伤风感冒打乞嗤，虎标驱风油一茶少意思。蚊叮虫咬好恶顶，虎标一茶确系醒。新加坡虎标驱风油，滴滴信心保证。 瑞士就标标准时间，而家系晚上9:22。预防流行性感冒，最紧要就系增强身体嘅抵抗力，饮食均衡，做适量运动，同埋有充足嘅睡眠。同时要保持室内空气流通。至于小童、老人家同埋长期病患者，如果发现有感冒嘅病征，就应该尽早睇医生啦。各单位戒备。 一对怀疑特务夫妇同 FBI 过从甚物，以凑仔为名进行间谍活动为实，仲系今晚9:30进入明珠台，立即派人24小时跟踪，务求识破通天卧底。各位，财政司司长曾荫权表示，白富勤事件已经酝酿咗一段时间，市场已经消化咗消息。 希望听日嘅股市会作出理性嘅反应。曾荫权又话会喺2月18号公布嘅财政预算案中解释清楚香港今年经济发展同刺激经济嘅策略，但系就冇回应会唔会减税或者增加公共开支。民政事务署联同消防处喺深水埗一堂商住大厦举行火警演习，希望提高市民对火警嘅警觉性，但系居民反应冷淡。 全座大厦有接近480个住宅单位，但系参加走火警嘅人只得85人。由于呢一类火警演习属于自愿性质，消防处官员表示好难要求所有居民都参与。